山西的忠心是为你的吧，河北的吉星是为你的吧，1967年温度大爆发，为你的吧遭沦为冰雹打，少年的为你忠心的儿子，谁断的子弟思想得审查，上上下下恩相至今把对查，十里山路不换见的神话，不讲自古惜父亲上清华，发誓的故事像是个文化，大伙先传恩让当中闹笑话，今山西你共和之共的话，2012年迎来十八大，为你他当选华山西大大，新风风一进你就知爆炸，伟大复兴中国浪泪如花。来和永朝还有林计划，今天老的环境后进干啦，老虎苍蝇一个个都落马，反复串联习近平人人话，2017年召开十九大，2018年十三届人大，修改党章不同意都打靶，修改宪法其实太出兵啦，2019年修理宋中法，折腾的民怨火山般爆发，稳稳之上紧盯着国安法，一国两制属你听大谎话，2020年无非大爆发，孙子几个里王者来国花，亲自指挥见万万白大褂，亲自部署快坐上七大法，说分2010年大不有乱发，北京城出了一个彭丽发，四通江山人烟气很腐辣，八公八哥是杨建国贼吧，不完胡锦涛祭出20大，三万江泽民日过西山啦，党政军营西子大权抓，上苍上下何人敢反对他，三年有五载分工为海大，九级有东来国民国一把，天怒人怨半只遍地开花，宇宙风光像是看前翻啦，2023年十四届人大，为你3000人终局一定啦，中国人民真倒霉头顶啦，看上一个春风的金瓶啦。